大哥，来，你拿着，看咱想不想了，这回哥，就用这问题让你笑3月。你好，怎么了？您这个什么响声？右转弯的时候嘎嘎嘎响，直行都没事。我给你试下车，走。我在北京也刷着过你，他给我推荐一个，他说你要不让我来，你就上北京专修了吧。哦，他给推荐的是吧？嗯，得嘞，猛一打方向它都响，是吧？就往右一打，哎，正常这样就响，咔啦一下，咔啦一下，好多人都给看了，找不着毛病。找不着毛病。说是哈士奇的事儿，哈士奇换了；半轴的事，半轴换了。哇！后来说那个变速箱的事，变速箱也换了。哎呦我去，全换了！我去，那你修了挺长时间了也？哎，我这个车这段时间也没在被开，都不敢往右拐。进去换的后叉吧，前叉呀？前叉。那你这还是7、8故障的。这种情况我觉得应该是俩地儿哈。第一个，他要是说急拐的时候或者急刹的时候会咯嘣响声，有可能前叉结块。另外一个，如果要是只是正本来回晃的时候，那就是防倾杠。这俩就行。防倾杠那会儿我还说，我说是不是防倾杠有问题？他说不是，不可能。没动这玩意儿，你怀疑的那两个地方，那要是拆下来能看出来。不能，我们不拆，我们必须得先试出来，只要让我听见一声就行。这个，这不是响吗？行了，下来吧，知道了。你都不用往右打，天也明显才对。你走颠道，它应该都一走抛弹坑都得哎呦我，下车。来，瞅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不行，得拿个电动钳子拔来，我等回去拔。电动钳子给我借用一下。2、3、4、5、6，就这个，没错。拔了，大哥，走，试车。啊，杨波，换个保险片。哎，服不？太厉害了。问题你找到了吧？我刚才告诉你会啥？你要让我听见一声就行了。根据你描述的声音，我都刚才告诉你了，就俩地儿，没错吧？那不是蒙的，咱能蒙到他一拔那一个地儿，还是专业，还是专业。我现在给你插上去，马上它就又响了，你信吗？我再给你插上啊，插上去了吧？再试车吧。车马上就响，服不？再下来给他拔了，大哥，来，你拿着，看咱想不想了，这回哥，就用这问题让你笑3月。把前叉距、后叉距分箱全换了是吧？不是，但这响声不是因为那些，没解决，没解决。走吧，这深圈马上没了吧？这不在后备箱呢吗？这套半轴还得给呢，半轴没买。插进去分电箱全在后边呢，真牛逼！你说你要来了之后多快啊？哎，早不知道啊，早不知道啊。行了吧？不行了吧？真厉害，真厉害！厉害得是你们说的，不是吹的。那你专业就是你，全在这儿呢。哎呀妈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哈士奇，这是啥呀？这是2个半轴。那咋着？还得给你装回去啊？就把原车的再装回去是吗？往一换就完事儿了啊！加点氟，然后还缺氟，加点氟。好嘞。